Hello， 大家好，今天我还是在国内的最大的一个房车零配件企业三桥公司啊，然后今天跟大家再分批次的介绍各种的一些他们的一些主打的产品啊，现在我来到了一个房车冰箱的一个生产线啊，这个目前他们属于在国内比较规模比较大的啊，年产大概5万台，刚才我咨询了一个他们的陈经理啊，然后他们的冰箱现在流水线上面的大部分都是以出口欧洲为主，因为欧洲的现在订单比较多啊。国内的市场，他们随着国内的房车产业的增加，已经开始在研发了很多款，因为中国人都需要冰箱大一点的啊。所以说，等一下我给大家看一下这里的一个冰箱流水线，然后再采访一下啊，他们这里负责冰箱的这个生产部门的一个老总啊，陈经理，我带大家也去采访一下。好，我现在大家去了解一下，跟着我的镜头走 ，Let's go。我在这里看到一款大型那个房车上用的一个152升的大冰箱啊，这个是他们是在做测试啊，我明显看到这个是门啊开关啊，他们在做测试，大概门开关大概多少次啊，因为它都有一个要求，所以大家看一下，所以说现在拆掉了，这是明显的就是这个门开关门的一种试验啊，他们每一款产品出来定型之前都会有一个这种强制的多少万次的这种测试。大的企业才会做成这种就是说频繁的这种测试啊，以提高他们的品质稳定性啊，我觉得这个非常有必要啊。然后这些看一下很多的冰箱的一些门啊，一些零配件啊。目前我们看到的这些冰箱的大概都是50升到80升的，都是出口欧洲为主啊，因为国内的冰箱房车上中国人对冰箱要求都比较高一点。最小也得80升啊，这种都是出口到国外的啊，他们上次就光订单就接了一笔1万到1笔1万台，1笔3万台的这样大批量的那个冰箱啊，给大家看一下，这些都是80升的啊，80升也在国内生产，也国内很多产业也在用啊，大家看一下流水线都是啊。小一点的这个是50升的啊，有50升的，有的它是2个组装在一起，50加起来啊，大家看一下，这些都是已经生产好啊，也已经打包好了啊，马上要发货的啊，这一批冰箱好多，大家看一下好多啊，都是做一些出口的啊。这个车间是冰箱的一个发泡车间啊，因为它势必都里面要有发泡啊，工人都在干活，那就不进去了啊。整个流水线都是做发泡啊，给大家看一下，冰箱四周都要做保温层嘛。这个就是发泡，就是这里啊，所以我做了一个保温层，就像我们那个房车外面做的保温层是一样啊，就是发泡，整个冰箱都给它做一个保温啊。这个就是一个。小冰箱的一个里面的一个内胆啊，然后再加保温啊，再加发泡保温啊，然后整个流水线，等一下叫我们那个陈总带我们了解一下，好，大家也学一下。好了，给大家去看一下冰箱的流水线。哦，陈总来了，陈总，哎，你好，陈经理好，陈经理，那我们了解一下我们那个冰箱流水线，好的，好不好？好，我们这条冰箱的总装线可以适合压缩机冰箱和吸收式冰箱。我们目前做的是以出口为主的压缩机冰箱。哦，压缩机冰箱的容积是在50升，这目前是做的50升的，和85升的，另外还有150升的，还有150升，一个系列的冰箱。哦，就50升、85升、150升，现在3种。对。哦，好，目前我们是在进行一个总装。哦，总装。进行压缩机总装。啊。这个都是出口，全部是以出口为主。啊，目前是以出口为主的。啊。我们这里出口这个冰箱流水线大概一天日产能产多少？我们的日产能是在200台左右。哦，200台左右，哇，那个规模已经很大了。是一年的产能的话，大概在5万台左右。哦，不错。这里现在做的都是压缩机冰箱是吧？压缩机冰箱，是的。好的，我们了解。我们这个订单是正在做出口的订单。哦，出口的订单啊。这个就是压缩机了。这个是我们使用的压缩机啊，我们的压缩机都是斯科普的压缩机。这斯科是什么品牌吗？斯科普就是德国品牌。哦，德国的压缩机。对。哦，也就是直接从零配件是从德国进过来。是的。啊。它
德国品牌，然后在中国有工厂。哦，对，中国有工厂。中国工厂。对。哦，这个就是制造箱运过来的，你看都整批。是的。哦。在我们总装好压缩机之后就在这里是进行抽真空和换制冷剂。我们制冷器也在这里装。对，制冷剂也在这里换装。哦。就像我们那个空调里的氟利昂了。哎。是的，叫氟利昂，但是那是我们的一个俗称。但是真正的这个制冷剂，我们是出口欧洲的是 R1234YF。哦，我们外行的人这样问，就是这个就差不多就装这种东西。是的因为欧洲有那个京都协议，它是有个环保要求的。对。现在是必须要用 R1234YF。不能破坏氧气层。对，不能破坏臭氧层。对，臭氧层，对。那跟我们介绍一下吧，陈总，这个冰箱的一些特色嘛、特点嘛。我们目前这个冰箱的话，我们用的是进口的压缩机然后用的是次片的冷凝器风扇的话，我们是用的滚轴风扇。这些寿命，整套核心部件的寿命，我们可以在5年以上。5年以上。对，没有不出毛病。不出毛病，5年以上不出毛病。焊接，我们这里焊接的话是用盐焊条焊接，就是焊点光泽度各方面可靠性虚焊那些都是不存在的就是可以把这个整体的连接处理的非常好。那也就是这个品牌就是我们三巧自己的压缩自己的冰箱，自己的品牌，就自己的有知识产权，自主研发的。这个是50升的是吧？50升的，是的。50升它是全冷冻的还是？我们分为冷藏和冷冻。冷藏冷冻都有，里面50升里面都有，还是？50升里面就是含有冷藏和冷冻分成2个格在里面。所以这个冰箱在国内感觉小了一点。是，但我们也有大的。对，带我们了解一些大的一些冰箱。好的，没问题。好的，好，跟着我们陈总的镜头，我们再了解一下。这边都是这边都是这边马上就是开始做好要打包了。抽好真空之后，我们到这里进行装电控系统。装电控系统。对，装好电控系统，然后我们进行检漏。检漏的话，我们分为高压和低压检漏，这样的话对于整个产品的系统的焊接密封可靠性更有保障。在这里面。对，这里面这个房间是检漏区。检漏区，它有专门的设备仪器。有专门的设备仪器。不错。好。是带我们了解了一下正规的企业的一些做工作的一个流程、一个面貌，对吧？然后这个冰箱就是那个面板。冰箱的门。门。对，我们在装好了、检测好了之后，我们在这个区域进行冰箱的门体安装。门体安装好了之后，我们就在测试。这个区域是我们的一个测试线，总共是108台的静态测试线。这个总装测试线的话，可以按照每分钟下一台机的速度来进行测试。每分钟一台。我们如果说最大产能，我们可以做到每天的最大产能可以做到500台。哇，那你很厉害了，那一年就7、8万。大概是在10万到15万。10万到15万。对，数学没好，又学设计。这个要看最终的一个订单量的数字。对。好，那我们继续往前面走。好，继续往前走。目前看到的流水线上都是出口欧洲的，对吧？是。现在我们都是出口欧洲的那个冰箱。这个稍微大一点，85升了，是吧？这款是我们的85升冰箱。这个国内也在用，我看到。国内也在用，而且国内的话，像我们有大通宇通这些都有是在用我们的东西。就85升。对，而且他们是在纺织行业都是。对，能打开我们看一下。可以的。它是上面是冷冻。对，这个冰箱上面是冷冻，下面是冷藏。这个是我们在测试的，有隔架。隔架的话，我们也有。有抽屉，这个对，我看到了，拿东西就更方便。这里也可以放点瓶子。对。然后这个上面是放小的，像巧克力鸡蛋这些，我们都认为小件，在上面又拿起来方便。对。又方便储存。好。冰箱的设定温度指示照明，我们在这个区域。冰箱温度都在这里对。设定温度的话，我们是在5到15度。5到15度。5到15度。这里都是。都是。对，我们正在测试，测试好了之后，我们在这个区域，这个到时候这边打包。在这个区域，我们进行测试完了之后，
进行所有的电性能检测，包括耐压呀，里面的电流、电压，这全部要进行所有的产品的电性能参数检测。用安规性能，用这台机器，安全综合性能测试系统，我们用这个，包括所有的测试数据，我们都有电脑记录下来。就是所有的每一台冰箱，我们出厂都有记录。也就是出厂之前都会有检测。是的。也就尽量杜绝次品出厂。没错。对不对？对。提高稳定性、可靠性。对，要不要把电脑开？不需要，我们大致了解一下就行了。开的话，就是如果是有需要的话，可以更清晰一点。没事，下次我再大家了解，没事，我们只要大致的了解就可以了。一会儿陈总这样，我们那个找你再聊一下，好不好？因为我发现这些都是出口欧洲的，那我们也跟你聊一下我们国内的一些冰箱的一个状况。我觉得国内冰箱大概都喜欢大冰箱的。是的，好不好？我们再聊一下，好不好？行。还有我们还需要我们介绍的吗？这边就是我们在打包区域。这边就打包。对。把冰箱所有的完成了之后，我们就在这里进行清洁和打包。这是打包。对。我看到那边有好多已经打包好了，刚才我已经转了一圈了。这个泡沫装起来。对，里面因为有泡沫，保护好冰箱。对。这边已经打包好了，马上又开始发货了。这个是我们打包好的，是准备出货的。出货了对，刚才已经那个拍了一圈。好嘞，我们找陈总找个地方我们聊一下。行，好嘞，好，行。陈总你好，你好。我们现在刚才也去看了一些流水线，然后我看到的这些流水线大致都是50升到85升的，以出口为主。那我们国内的一些大冰箱，你们不是还有152升的？你看这展厅上开始，你们什么时候开始有下线吗？是的，我们现在正在做的产线上刚刚看到的50升和85升的，我们正在做一个出口的订单。50升和85升，我们国内也有做一些很多的销售，就是说在 B 型车上用的比较多。B 型车因为它的车的里面的容积比较小，所以50和85升的比较适合。另外的话，在国内 C 型车这一块，国内的民众喜欢这种比较大的冰箱和里面的容积比较大一点，这样的话储的物会更多一些。但是国内的话，它有一个车体的结构有一个条件，就是说冰箱尽可能需要窄，就是说对，细细长长。所以我们针对国内的客户需求，我们也开发出了这种窄的冰箱，宽度只有418，高度是1.5米左右的，就跟衣柜的高度是比较接近的。这个就100几升，150升这个冰箱。然后我们也分为冷藏和冷冻。下面是冷藏区域。上面是冷冻。有抽屉可以储物，然后有隔板，这样的话就更好的，里面放了水果啊、蔬菜啊，就更好的进行保鲜。隔架的话，我们可以移动的隔架，就说这个隔架移动，我有高频、低频可以放置。另外的话，我们把这个冰箱的冷冻空间是加大了的。目前的话，我们是做到了26升的冷冻空间。26升的，所以说可以适合一整个家庭4个到5个人员出去玩，有足够的冷冻区域。确实比大一点是，这个是大，因为有26升的冷冻空间，就可以冻下很多我们所需要的东西，肉啊、鱼啊什么都可以。这个最主要是国内为主啦。国内为主，国外肯定也会有，国外也会有，因为我们做的产品是国内国外是同样一个接口通用的。这个是12伏的是吧？12伏。对，基本上国内12伏为主。12伏为主，因为房车这个是我们90升的，就是说可以根据车型的安装需要。对，这个 B 型车里装的比较多。对 ，B 型车也可以。 C 型车都可以。冷冻空间我们也比较大一点，15升左右，15升。比30伏的那个90升要大一点。大，冷冻空间比它要大很多了。我作为消费者我比较关心点，这个价格大概一般会在什么价格左右？这个90升的冰箱。这个的话，我们目前因为我们是产品的话，所有选的材料都是选好的材料。对。这个价位的话，我们也会在市面上也会是一个比较好的价格，就是说不给大家认为是很贵的，我们也是一个适中的价格。大概会比30伏的大概优惠多，大概便宜会多少？大概会便宜10到15% 左右吧。就是大概是30伏的大概是5000块，这个估计也就4000。
哎，对对对，差不多。对，我们会，因为我们可能会比它的价格会便宜10到15%，因为我们是以整个房车配件配套为主，对对对，我们不是针对于某一款要去赚多少钱，因为我们是主要是想把整个配套做起来，是更好的为车企做这些服务，和让中国的消费者能够享受到这些好的东西。那这边是50升的。对，这个就是我们50升的50升的冰箱。另外我们还有50升的，就是说50升，有些客户如果是觉得我们的冷冻空间太小我们有另外的话有改型，就是说我可以把整个区域改成是冷冻，全部做冷冻和冷藏。那也可以2个冰箱做一个。对的，就是这个型号是可以2款作为一起，这款的话是全部可以作为冷冻，也可以全部作为冷藏。然后下面这款我们有冷冻和冷藏一起。对。这样的话就使用空间就会更大了，安装的尺寸也并不大。这个冰箱宽度是380的。对。然后这样的2个比起容积会比冷冻会比这个大多了。比这个大，因为这就是100升了。因为我们这个是50升，就是2个加起来就100升了。对。这个只有90升左右。对。同样，我们85的冰箱也是可以做到整个区域是冷冻。对。冷冻的话，我们现在的可以做到零下15度以下。对。是这样。那陈总，我问一下，我们的冰箱的优势在哪里？我们冰箱的优势是，首先我们的选材，我们用的是德国品牌的压缩机，这个是可靠的，用了，他们是做压缩机是在全球都是领先的。另外的话，我们用的吃变式冷凝器，这个是散热效果会更好一些。冰箱的材料，其他的塑胶料，我们也是严格选料，就是里面这些料件，我们都是使用的 PC 料，就是很多冰箱厂家目前包括可能在知名的，就是目前比较知名的2家，他们都是选用的是 PS 料，透明 PS 料，因为那个料比较脆，一碰一冷冻碰一下就会碎掉，就会断裂。但是我们这个 PC 料是很好的一个材料，就是说它不容易碎。我们平常叫防弹玻璃。那我再问一下，那个陈总，我们那个很多车友比较关心的就是说，这个冰箱有没有对一般有的车友想自己改，有没有针对零售的这样一个渠道会卖呢？有的。有的是吧？那咱们有没有这种淘宝店啊，或者这种？淘宝店这些我们目前正在建设当中，就是天猫啊，还有京东啊，这些我们也正在建设当中。对，也会有。也会有的。具体的价格估计还是要公司统一定价以后才会。到时候公司统一定价，因为这样的话，我们也是针对于保护一个车企，也保护也会适合一个大众的消费。做好这一点。谢谢陈总。好，目前还有那边对。目前我们还有针对国外市场，因为我们国内是压缩机冰箱会用的比较多一些，对，12伏会比较多一点。但是在国外，美国和欧洲，还有澳大利亚，他们就必须要有3能源冰箱。3能源冰箱的话，我们这个是在用直流、交流和燃气，就3种可以制冷。这个冰箱的特色的话，就是在这里面会有个支片，这是我们平常说的是蒸发器。这个蒸发器的话，就是把整个冰箱会制冷，把热量带走的。这个是我们做的180升的3能源冰箱，3能源冰箱，对，冷冻和冷藏2个区域。这个估计只针对出口为主了。目前针对出口为主。因为什么？国内的话，燃气这个东西加起来是不方便，所以一般营地也比较少，所以都是基本上12伏为主。没错，但是国内有几个地方，像去到新疆啊，因为他们地方叫什么地广人稀，这种话就是用这种3能源冰箱会比较好，因为你车上的电毕竟是有限的。所以说，你车上备了那个燃气的话，你就是随便任何地方都可以停下来工作。打断一下啊，新家更不合适，新家不能加煤气。这样啊，对。对，我是玩家，我比较懂一点。没错，我们新家不允许带煤气罐。国情。对。而且营地也比较少啊，基本上进营地的几率更少。因为是不是12伏那个3能源冰箱的用12伏的时候，它功率会不会更大一点？功率会大一些，要比普通的12伏会大多少嘛？大概是大到3倍到4倍左右。这么多？对。这个一般12伏的冰箱大概功率是多大嘛？打个比方，我们152升的。152升的这个大概是在60瓦左右。60瓦，那这个就是用这个180升的，目前是在300瓦左右。接近了5倍了。那也就是国情的原因，其实国内的气是不容易加，特别像我们上海是不容易加罐。
然后像新疆、西藏也不能加，其他地方海南好像可以，其他大部分地方可以散装可以加。也就3能源冰箱确实以出口为主。是的，因为你12伏的话，它耗电也就厉害了。对，但是如果是在营地的话，它可以用交流啊。对，这个就不对了。对，目前国内营地还不是很成熟。是的。啊，这个也是3能源的吗？这也是3能源的啊，这是90升的。啊，是90升小的。对。哦。然后也分为冷藏和冷冻。哦。上面是冷冻，下面是冷藏空间。通过我们那个陈总的介绍，对我们国内的一些冰箱或者一些东西的更多的消费者对有一个更好的认识。也体现出我们有3能源冰箱，我们国内有这种实力的企业可以做这种3能源冰箱，不是国外垄断的。是的，对不对？对。我们3能源冰箱和直流压缩机冰箱，这些都是我们自主研发的。自主研发就是自己的知识产权。自己的知识产权。所以不用担心什么，我们这个是怎么样的，只是以前会学习一下，后来肯定会根据自己的会那个会更好。那还请问一下，像这种双门那个大的冰箱，未来会有双门的吗？有的，会有双门的吧？有的，因为这个中国人的习惯还是喜欢有双门的。未来的话，我们会把这个冷冻和冷藏这个分开，做成2个门，这样的话就是更好的一个体验用户。对，因为为什么我们以前最早冰箱出来的时候，我们家里一般都是单门的。是的。后来才开始双门的，对不对？现在又开始拉门的，就是衣柜一样的啊，所以说这个未来都会有，是吧？是因为这个看车体的整体安装结构，对，因为有些车它会这个跟衣柜放到一起，整个面板是同一个颜色啊，颜色也可以换，颜色可以换啊，这个面板可以换颜色啊，包括这个门，我们现在是这个我们是右开，也可以左开，也可以左开。它都有这种机构，对，都有机构，它可以互换，是门可以进行互换。好了，今天让我们学到很多知识，也通过我的视频，让更多的消费者知道，我们国内也有这么有实力的企业，可以做3能源啊，可以做12伏啊，可以做各种型号的冰箱，对不对？是，非常感谢陈总，好，谢谢，好嘞，好，谢谢。